拎起袋抽一辈子烟，最后废抽白了。他指着老照片说这三油他亲手买的。他有两个孩子，一个闺女一个儿，一个带红星的擦缸子一直没掉词儿。他拿过刺刀但不懂街道主任的笑，他抗美援朝但不懂嘛是疫苗指标，他听说小日本有个部队731，他最难吃的是老伴包的井味素的饺子。大爷学会上网天天关注航班信息，他儿那年回家所坐的马航370的飞机，当年再苦连长要求必须找到同胞，现在吃饱了怀里想揣着炸药包。他不是天津人，他也不会说天津话，15岁离开了家，为了活在红旗下。一尘不染的毛主席像生了锈的奖章，他一辈子犟临走也没喝大娘熬的姜汤。日子像腌的辣板醋，团圆的井味素，爱你的人不在乎你卡里有几位数，豆芽菜配腐乳，盐水或者麻酱，再点点毛巴籽，这馅儿发糊。日子像腌的辣板醋。